太子殿下，请听我说一句，太子殿下一定不会丢下各位不管的。真的假的呀？你胡说！太子殿下分明就是不管我们死活了，。能为你们送首的贵人就在这儿。你们有什么要求，好好说便是。在府衙外放肆，又是何道理？你们是什么人？太子殿下都不管我们了，你说话能算数吗？就是，连太子殿下都不管我们了，你还能有什么办法？是不是？对。各位乡亲父老，我是大唐的永安公主。我在这里向大家保证，大唐绝对不会丢下大家不管，请各位稍安勿躁，你们的食水、衣衫、卧榻都会有的。眼下洛阳的难关，我们要一起度过。真的假的呀？你要干什么？伤口若不赶紧止血，会溃烂的。来，不用你管。好多。你假装受伤煽动百姓，有何意图？说。很好。不说是吧？那你永远都别说了。浩都，他只是太饿了，感到害怕才会这样的，别伤害他。你们看到没有？公主连这样的人都能体恤，她怎么可能丢下你们不管？大家快过来，有贵人捐了些药送过来。公主殿下，公主姐姐，公主姐姐，公主姐姐，你来啦！凌烟，你真的变了。要换做以前的话，你哪敢这样出来？你惯会取笑我，我没取笑你，我是替你开心。以前，你总是喜欢躲在人背后，畏畏缩缩的，需要被人保护。现在都不这样了，我找到了我想要做的事。我想做大唐的公主，真正的公主。不想再看到百姓们挨饿。也不想再看到孩子们没有米吃。我要像你一样，做一个顶天立地的女子。冷烟，你真的变了。曾经有个人对我说过，我是男子，可以到处行走，可我是女子，也一样可以。所以不管你是喜欢小白兔的李乐烟，还是要成为大唐公主的李乐烟，你想要的样子你都可以做得到。公主，刘烟，这一路上
经历了许多许多事，哎，总想着见到你之后我一定要抱着你大哭一场，可现在想起来都觉得不是什么事儿了。是啊，我们都长大了。长哥，你住在哪儿？以后我要怎么去寻你啊？我住在流云观，但是你不必特意去寻我，有时我也会到南山来。那就是说我们还可以再相见。对了，长哥，浩都最近在城里，你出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他遇见你一定会抓你的。嗯。浩都，长哥，我得先走了，注意安全。以前我觉得你冷血，一直怕你，后来我觉得你只是外冷内热，是个好人，可现在我觉得你是个没有感情没有思想没有心的提线木偶。好多，你的眼睛不会看吗？长哥从长安一路逃亡，何时做过伤天害理有伤大唐的事情？在幽州，长哥为了拿住李苑跟王君阔，不惜以身犯险，差点命丧黄泉。在朔州，他为了一城百姓甘愿被俘，已经是死过一次的人了，这还不够吗？你所谓的命令真的这么重要吗？你站在那儿干什么？浩都，你为何站这么远？我怕公主不想见到我。那你为何还来？圣命难违。若我不开心你就敢了？浩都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听话呀？浩都，我让你站住。我就是怕你生气，但我又不知道该做什么，我做什么都不对，做什么你都不开心，我只能远远看着你，只要你安全我就没什么可担忧的了。等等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哎，你转过来，我又不会吃了你。